哎，先生，啊！不好意思。你跟着我干什么？我过来就是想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刚才的事儿我也有错。你的衣服都湿了，要不……不用了。别呀，这样的话我会过意不去的。虽然说不是我先动的手，但是我也有责任。衣服什么牌子？我赔给你。我说了不用了，谢谢。先生，你有没有觉得我有点面熟？老套，你搭讪的方式真的很老套，小姐。不是，你这样啊？有没有印象？你希望我记起来什么？小姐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不好意思，那个先生，你这么觉得我有点面熟吗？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？还有，小姐，你确定？亲。都说你勾引林一舟是为了想上位，请问你怎么看？这两天你一直出入林氏的原因是什么？是想抱林氏大腿吗？这次的白莲花女二是你本色出演吗？大家听我说几句吧。近日来，有某些爆料说我跟夏林正在交往。但我想说的是，这些爆料都有偏差。因为我跟夏林已经订婚了。是订婚？是不是真的？对呀。这么大的事儿。一点消息都没有啊！要不是因为这次，还报不出来呢。我们要不先，听他们说。因为职业的特殊性，所以他不能一直将订婚戒指佩戴在手上。萌萌，戒指呢？戒指。木已成舟，木木早已成为我林一舟的未婚妻。请问两位是什么时候开始交往的？交往多久了？两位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啊？我跟木木之间是正常的男女交往，原本不想过度曝光的，但是却被很多的大号形容得非常不堪，有些甚至将角色也带入了生活，过度的解读给木木带来了非常大的伤害。所以呢，我们选择不再沉默。如果以后还有人这么污蔑木木或者伤害木木的话，我非常乐意通过法律的手段来加以追究。谢谢大家。那我们现在拍张照吧。来吧，麻烦看一下这边。像谁木木呢？演技。能不能透露一下地点？来看一下这边，弟弟。哎，两位，两位怎么认识的？到现在还没回来。我在小号啊，不好意思的小飞。今天晚上7点我让你帮我召开一场新闻发布会，我要所有的媒体都到场，知道吗？好的，我马上安排。夏小姐，安排好了。你是真的打电话还是在耍我呢？今晚7点新闻发布会。今晚这么快？快点不好吗？不是，我是说是不是太仓促了点，最起码让我换身衣服呀。你的造型问题我来帮你解决，我会帮你找最好的造型团队。谢谢你了，林先生。这也是击剑的礼节之一。嗯。
我开玩笑的。不过，你的天真取悦到我了。